老弟如此年轻就能力溃死亡幽狼，实乃天纵奇才。此次万族天骄之争，想必定能大放异彩，夺得魁首。城主说笑了，万界天才多如牛毛，林某不过是沧海一粟罢了。距离天骄寨还有段时间，如果林老弟没有其他安排，不如留下多住几日。却之不恭。好，我这就派人给诸位安排住处。如此盛情，莫非另有图谋？先静观其变。死亡幽狼能力通天，我等苦恼已久，不知你是如何降至击溃？也没什么，我所掌握的天火正好与他相克。贾城主有何指教？但说无妨。啊，在下的确有事相商。北地极渊的封邑即将开启，里面不仅有上古洞天福地，还有上古雷劫业，我想邀林老弟一同前往。雷劫业？不错，雷劫业可助半步超凡境修士退去凡胎，一举迈入超凡境。那里还有远古神灵战场，会有很多神兵残器。如果拿到雷劫业，师尊他们就有机会迈入超凡境。此等机缘，你们不自己留着，会这么好心邀我主人同去？机缘再好，也要看有没有本事拿到。林老弟实力强劲，有你在，我们胜算更高。嗯，那是自然。封印何时开启？大概半个月后。另外七天后有一场拍卖会，我们可以拍点好东西做准备。拍卖会能置换到神石吗？神石珍贵，恐怕不会轻易拿来置换，除非有足够令人心动的宝物。一个圣阶三品，一个圣阶六品，还有一个圣阶九品的宝器，够分量了。但凡是圣阶宝器，必会引来无数修士竞拍，但用神石换估计很难。不错，神石比圣兵更珍贵，可能只有这杆冰角战戟够分。那这件神级宝剑啊，林老弟当真要拍卖它？怎么神剑都没人买吗？自然有，只是神剑稀有，整个林路不知道有没有人买得起。更何况神剑比神石珍贵得多，林老弟就这么缺神石吗？神剑而已，我家主人唾手可得，卖一柄又何妨？二位可有拍卖渠道？我们可以联系上界神灵试试。不错，二十多年前我们也如此做过。这么说来，那时候也有人拍卖过神兵？有，我记得那人好像叫李啸天。那不就是我家主人的亲爹吗？你是林啸天之子？正是。怪不得你有此等天资，神剑的事交给我，一定帮你卖个好价钱。如此便拜托两位城主了。联系上界尚需时间，一有消息马上通知你。另外，林老弟对神石有什么要求？我要大量金木水火土各种属性的神石，莫要单一。明白了。事情已定，那我就不打扰了。林老弟慢走。此子当真深不可测，才涅槃境就能执掌几件神兵，放眼神界时域
都极为罕见。如果同去北地极月，沈冰岂不是要被他一人独占？那地方那么大，朕进去了还怕没机缘吗？城主说的是，还好没在城外与之发生冲突。立即将此事禀告殿主，若能促成此事，将是大功一件。此话当真？当真。此人是29年，拥有正道之子，但拒绝加入星辰殿的凌啸天之子。居然是他的儿子。我这就联系星辰殿神灵，你务必稳住此子，确保竞拍顺利举行。哼，若诸神法身降临却无神兵可派，他们的怒火你我都承担不起。殿主放心，凌风急需五行神石，此次竞拍肯定没问题。如此甚好，只要竞拍成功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多谢殿主提携。嗯。凌啸天之子，哼，有意思。